在我走之前能陪我说说话吗？说说你为什么想不开。在我很小的时候，我妈妈不在了，爸爸好赌成性，每天喝得烂醉才回家，一不开心就打我。我开始逃课、辍学，认识了坏朋友，打架，进教管所，做了很多坏事，出来找不到工作，这个世界没有人管我，没人爱我，我活着都是多余的。唉，这个人生太苦了，我送你去平行世界重新开始吧。开饭了，来，爸爸给你做了好吃的。